好的，粉丝说我们很久没调酒了，我们今天又来调个酒吧。我如果在家里，基本上会常备伏特加。你们也是经常来问我什么基酒放在家里好，我觉得伏特加的是很不错了，因为它比较中性。如果你拿来调酒，它相对比较容易，基本上加什么它都是相对比较百搭的。我今天用了一个很赞的杯子，好薄好薄，你看，加入我们的 AD 钙奶啊。这种味道就是非常跟我们的芒果汁、菠萝汁都很 OK 啊，颜色也变得好好看啊。芒果 AD 钙奶伏特加的适合在海边饮用的鸡尾酒就做好了，这个感觉就是跟小时候吃的那种芒果冰淇淋感觉是一样的，非常的赞。关键是它还有酒精在里面哦，可以大口大口喝，好舒服哦。所以还有什么酒你们觉得更适合夏天的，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也来调一个。